五欲过犯，虽为俗人，不染色落，上念三依，下拨法器，自愿出家，修道清别，反省过远，自悲一切。各位观众朋友，阿弥陀佛。今仔日要甲各位菩萨阿兰所分享的主题，就是《佛说八大人格经》第七觉悟。佛陀当初对众比丘在宣说着《八大人格经》，伊讲到第七觉悟这段的时阵呢，咱看经文伊是安那讲，伊讲五欲过犯啊。何为五欲？就是财、色、名、食、睡啊。这个五欲过犯，伊就是讲，咱一个人呢，如果过头来追求啊，这个五欲，伊会造成着什么物件呢？造成着第一，咱会做真侪业。同时呢，这个业会好，每一个人呢，在六道内底生死轮回，无法度解脱啦。所以伫这个所在呢，佛陀伊一直来告诫啊，所有的佛弟子，哎呀呐。伊讲，虽然咱是俗人呐，俗人就是讲咱阿未去正果正道的人，但是呢，咱唔好去染着世间的啊这种无究竟的乐，咱来定定去想着出家这件代志，哦，修道清别，而且呢，反省过远呐，对一切众生啊，伊爱慈悲。讲到底，经文讲到这，佛陀伊安尼苦心向佛弟子呢，一直告诫，告诫咱每一个人一定爱不染色落，常念三依啊。讲到常念三依，伫过去佛陀的时代啊，有一个国家叫做班提国，班提国的国王伊是叫做犹达。犹达国王，伊是一个仁君，伊治国有方啊，所以国家呢，安尼国富啊，民安啊。那么过去呢，国王伊会当娶真侪嫔妃啊，哦，除了正宫以外，伊阁娶足侪王妃。但是这个犹达呢，国王，伊虽然讲伊这个王后甲嫔妃有足侪人，但是伊上爱迄个人呢，嘛是第一夫人，伊叫啥？伊叫做月明。月明夫人伊的相貌呢，外表呢足庄严、足美丽。伊伫结婚无外久的时阵，伊就捌去听到讲，世尊伊伫开始世间的无常，六道内底生死轮回，唯有出家。精进修行，靠佛陀解脱。所以在迄个时阵呢，月明夫人呢，伊就甲犹达国王讲：“我想要出家。”但是在迄个时阵，国王啊，伊的心所爱王后，伊讲伊要出家，这是根本无可能的代志啊。所以月明夫人呢，在这段时间，因阿公阿婆安尼做夫妻。伊常常不时去提起到这个出家的代志，但是每一遍拢去予犹大国王呢，甲拒绝。那么时间安尼过，有一天，月明夫人发现着身体有故障。那么身体故障的时阵呢，当然国王伊就烦恼啊，伊找国家内底足济名医来甲月明夫人医治，但是月明夫人这个病呢，这个症头，一天比一天较严重，严重到尾啊时阵，规个人消散落吧，
整个人呢看到就是无气色，国王伊迄个担忧啊，拢表现伫伊个面上顶悬。有一天，怪兵夫人伊问国王，伊讲国王，为什么你开闻闻不乐呢？国王这个时阵哩讲，我看你个气色，我就感受到讲你个生命特别坏，我内心内底真正是唔甘。所以我在底下的烦恼讲，唔知要安怎把你的生命呢，会当甲保持掉的，互你会当恢复健康。在这个时阵，怪兵夫人，伊真正是落落大方啊，伊心中无所爱。伊甲犹大国王伊安怎讲？伊讲，咱人啊，有生就有死，这是千古不变的道理啊。讲大王啊，你根本唔免烦恼，你唔免忧愁。如果你那是为我好，你和我出来去出家去修行啊。在这个时阵，犹大国王伊看到伊的家后怪兵夫人，在这个生命关头的时阵，伊个提出着出家。国王这个时阵，伊讲好。好，我就和你出家，因为如果那是出家，将来尊公无修行正果啊，但是出家呢，毕竟伊是一个修福报，啊，同时伊是一个好事。如果将来你那是无修行正果，无开悟正果。那么我相信，以你对佛法的这种认识加坚定的信心，我相信你将来一定会升天。那么在这个时阵，你要答应我一个条件，什么条件？如果你将来那是升天的时阵，你要回来看我哦。怪兵夫人是答应，伊马上答应国王。我如果将来会当升天，我一定会回来王宫这个家来看过。怪兵夫人每天就足精进，精进来修行，精进来听经闻法啊。那为一出家到半冬，就是六个月了，因为怪兵夫人伊气概清净啊，伊时时刻刻。日日夜夜呢，伊拢厌离这个世间，伊感觉这个世间真正亲像佛陀所讲，太无常。所以伊伫厌离世间呢，这种行的道心不断地越明浮现，伊的心中来生起来。因此，伊的心愈来愈静，愈来愈静。无偌久，证到三个阿那含，这个各位啊。当怪兵夫人证到三个阿那含，这个各位真正讲，此时呢，伊的生命嘛已经结束了。当怪兵夫人伊的生命结束，虽然伊要证到四个阿罗汉，伊真正呢升到色界天，伊离开的欲界天升到色界天呐。月明夫人呢，伊现主时已经是天人。伊做天人了的时阵呢，伊就观察到过去的因缘，甲现主时的因缘。伊观察到讲啊，过去我要出家的时阵，国王甲伊有约束。如果将来伊那是升天，伊会回来王宫看国王。因此。怪兵夫人，伊即马是天人啊，足庄严的天人，照聘照敬啊。伊就为即个天庭内底，转来到凡间王宫内底来去看伊的父王，就是犹大国王。为天人的角度来看，犹大国王，伊即个时阵沉沦伫虾米所在？定论的五欲内底，财啦、色啦、名啦、食啦、睡啊，犹大国王甲咱一般凡夫众生同款，
虽然伊贵为国王，但是呢，沉沦伫五欲内底。月明夫人，伊如果那是用天人直接用伊较早月明夫人的身躯直接来看国王啊，这个时阵无法度教化这个犹大国王。因此，月明夫人伊即马是天人，伊有神通，伊变做啥？变做一个大罗刹，大罗刹，这个身躯威风凛凛，手举五尺长刀啊！伊来到底，来到国王王宫的空中，伊离开国王不偌远的所在呢，伊现身啦。结果国王犹大国王，伊雄雄看到空中有一个罗刹鬼王啊，伊看一个惊一跳，伊心中非常的惊。这个时阵呢，天人所变的罗刹呢，伊就甲国王讲，伊讲国王。你即马尊公，你拥有千百万的兵马啊，但是此时此刻你无法度，人讲使这个力来上这个路。你现主席，你的时机已经到，安尼你看你要安怎？想袂到国王，犹大国王伊真正是明君，伊家。天人所变的罗刹讲，伊讲如今确实是无虾米方法来，我会当来使你啊。这个时阵，我敢有法度靠着我这世人内底所做的善事的功德来我得应啊。在这个时阵，国王伊个问月明夫人讲，伊讲哎。啊！你是什么神啊？为什么你开要来害我啊？在这个时阵，罗刹伊安那回答，伊讲国王，我跟你讲啊，我是月明夫人啊，这是当初你的王后啊，因为当初你放我出家，其实我这么已经脱离欲界啊。我现在生在世界天了，这个境界呢，若要跟较早来讲，是真正叫做超越了。但是呢，在要出家前呢，我跟你有约，约什么？我若是升天了，要回来看你啊。所以讲，我今仔去专程，就是回来娑婆世界来看国王你啊。但是呢，今仔日我伫天界内底，专程用天眼来观察，你同款贪恋伫五欲，你唔知影生这个世间有生死轮回，生死轮回是足可怕呢。所以我的专工变做一个罗刹，我今仔去是专门来转来甲你提醒，讲讲。虽然你即马，你安尼讲，你讲你是过去我的王后，但是呢，我无法多相信啦，因为我即马目睭金金看到是一个罗刹，我无法多相信，除非你有法多恢复过去你的模样，你所穿的衫完全一模一样，包括身材，我较有要相信。天人这个时阵。伊为着要让国王来相信，因为相信了天人伊所讲的道理，国王才听会入耳，所以天人伊马上阁变倒转来过去，伊伫做王后迄个模样，迄个穿着，迄个身材。月明夫人现主持，单出现伫国王的面头前，国王看到月明夫人啊。哇！一开始未堪接，伊当初就足疼外面夫人。那么这个时阵看到外面夫人，同款这么庄严，拢无这个病容啊。所以国王看到了，伊就鼓掌呢，伊就来生起来。生起来了，手撑出来就要甲捏。结果伫这个时阵，外面夫人
瞬间伊就飞去咧天空，飞去到空中的时阵，伊为国王来说法。伊甲国王安那讲，伊讲大王，人心哦不长久啦，咱人的身躯真正是不长久，就亲像透早迄个朝露啊，迄、那个露水啊。迄、那个露水，你这么看明明有，但是等下呢，那日头出来了，露水就打起啊，就完全消失无踪啊！你想看麦？你少年的时阵，你迄个风华英姿啊，这么飘撇啊！但是你的风华英姿，卖对着咱这个岁月伊安尼轮转，一直转，一直转。你的风华呢，嘛渐渐消失。你看麦，你看麦，你的目睭看物件愈来愈模糊。你的耳啊呢，人伫讲话，你愈听愈未清楚。我嘛知影你的脚手呢，愈来愈未灵活啦。你的身躯渐渐地退化，渐渐地退化。这个所在破病，那个所在破病，你无感觉？咱这个肉体吃老的时阵，伊就是咱痛苦的来源嘛。外面夫人，伊是菩萨，伊最后，甲犹达国王讲：你到尾啊，你存生死无常的等你呢？你三回拢消失啦，你三回拢失去，存生死甲无常的等你。我跟你讲哦。到时阵，全部的苦，全部拢会逼我来，互你走投无路。外面夫人，伊甲犹达国王讲：，个尊讲你现主时，你做国王，你的母子一堆啊，满朝的文武大臣啊，足济人陪伴你身躯边，书在你使用。但是一个人，若到临终的时阵啊，无半个人会对你去。因此，外面夫人伊阁甲犹达国王讲：“伊讲国王啊，国王，你是一个有智慧的人。你为即马开始开不来严厉这个世间呢？你要把迄个严厉的心来甲生起来。严厉的心确实是咱要学会修道，伊爱生的一种心。你赶紧来出家，你赶紧来修道，真正出家修道。”会当予咱断生死烦恼啊！国王这个时阵，听到月明夫人甲伊讲到这个世间的无常、甲生死的真相了，伊的信心真啊生起来，同时伊的出离心嘛生起来。犹达国王月明夫人走了，伊小想一下了，伊讲王后所讲确实有影。伊阵啊，把王位让向让我太子。伊讲，为今仔开始，我要下离五欲。既然五欲伊是造成着咱凡夫伫六道内底生死轮回不断的最主要的原因，所以伊要舍离五欲。到尾啊，犹达国拜相为师，伊拜迦旃延尊者为师啊。哇！迦旃延尊者出高功法的呢，因此在这个时阵呢，迦旃延尊者伊甲犹达国王改剃度，互伊出家。当时啊，人人拢认为国王，伊做到一个国王，竟然有法度甲这大荣华富贵来改放弃啊！出来出家修道，大家拢甲比大头目，讲。或者是确实无简单，这确实是无简单啦、因此，过去的大臣、甲国内老百姓，拢走来这个犹达国王，伊出家净舍这个家，嘛是同款来甲伊探视啦、啊，来甲问讯啦、啊，来甲供养啊。结果规工闹热滚滚，规个净舍，规个好拢转转人。安尼又搁扰乱着国王，袂当清修。所以伫这个时阵呢，伊嘛是离开着精舍，甲较早国明夫人同款，
伊出来游行，出来乞食，伊随缘离休啊。有一天，犹大国王伊带来到底呢？来到摩羯陀国。伊来到摩羯陀国，这一当讲伊的福德因缘具足啊。是安怎讲？因为佛陀这个时阵呢，待伫摩羯陀国呢，伫恭敬，伫讲佛法。那么犹大国王，伊来到摩羯陀国，这个因缘具足了，佛陀亲身甲犹大国王开始佛法，甲伊讲足济这个因缘所生法，甲伊讲足济世间无常、六道轮回，这个生死的真理。因此呢，在迄个时阵当下，犹大国王伊伫佛陀开始了，马上证到四个阿罗汉，大家赞叹啊，赞叹犹大国王，哦，真正大圣经，大圣经，伊竟然是证到四个阿罗汉。有一天，犹大国王当伊证过了的时阵，规个心境是完全无同款啦。是那无同款，伊这个时阵会当讲起，已经悟到这个空性法义，伊去悟到因缘解法啦。因此，过去所爱的物件，伊现主是看真开。伊逐天呢，就持钵出来乞食。伊有一天去到王舍城，去到王舍城，就出来讲吐钵化缘乞食。结果，犹大国王伊即卖是证着四个阿罗汉哦，伊嘛是去安尼乞食呢，一钵的饭菜，啊，这个饭菜可是长眉所存落来，唔是今仔日作青开的。那么，犹大国王这个道人啊，伊乞着这个饭菜了，心中内底同款非常平静。一家饭菜呢，放在树篮内底，家己一个人点点啊，当啊食饭，点点啊，多来当啊食饭。结果伫这个时阵呢，频沙王多出现啦。为什么频沙王伊嘛是出来出游，多来到这个树篮？频沙王看到犹大国王的时阵，频沙王伊就出过来甲伊问讯，意思讲甲招呼一下。那么频沙王问讯了，伊就甲犹大国王伊安那讲，伊讲大王啊，你本来是东东一国之王啊，你甲看卖，你过去那是你出出入入啊，身躯边是偌济人来甲你随从，来甲你伺候啊，但是你今仔日刷来家己一个人独行独食啦，好啊！这真正看到，就真正足孤单无伴呢。我看看你还是恢复你原来做国王迄个本来面目，吼、哦，来对我啦，吼、哦，咱做伙行，我甲我的国家一半本利啊！哇，平沙王就安尼甲讲，是真是假不管啦。但是这个时阵呢，犹大道人呢，伊就讲：我原来的国家是大国，你这是小国，我靠，可能舍大就小呢？哦，平沙王讲，伊讲你即马讲这拢唔是重点，我甲看你今仔食这顿呢，我内心感触真多。你原来伫王宫内底，你达顿呢？安尼拢是百味饮食呢，餐餐哦，拢来安尼滴享受啊。但是你今仔竟然是食这个粗菜过顿饭啊，你安尼袂艰苦吗？你原来住伫王宫内底，遮侪嫔妃来滴陪你，互你享受，唱歌互你听，跳舞互你看，这个日子你唔过，你竟然来滴这个遮过这种遮困难的日子啊，哦。你看嘛，你住伫红高野外，你安尼袂艰苦吗？唉，这个犹大道人啊，伊就讲，
你讲平沙王，这你真正你无了解。过去我真侪想法甲你现主持的讲法是同款啦，但是呢，我出家修道了，我有这个福报，拄到咱世尊亲身甲咱讲法。我现主持修行的心境已经无同款，我如今啊，我少欲知足。我少欲知足，我真正是无所贪乐，我心中已经未贪，我嘛未追求这个世间的这个快乐啊。贫沙王一讲个这些话，结果道人该用一句个回答呢。贫沙王讲：“哎呦，啊你真正是可怜哦，你有够可怜哦。”这个犹达道人伊安那讲。是你可怜，不是我可怜啦、啊。你敢知？你到现主时，你搁伫五欲六尘内底伫看电影，你搁和这个男男女女这个温情贪爱来束缚，你一时半刻嘛袂自由。无像我现主时，我伫五欲这个苦海内底，我已经解脱了。我伫六道生死轮回内底，我嘛已经解脱。现主是我的心中呢，一无挂碍，我自在快乐。小故事大启示，佛陀伫八大金刚经内底讲，五欲过患，五欲那是过头追求，伊会互咱做作罪业，伊会互咱六道。继续轮回，无法度解脱，所以佛陀伊就是伫解咱各界，咱家这个佛弟子啊，唔好染这个世间的快乐，爱定定常念三依啊，爱自愿出家，修道清别啊，凡行呢爱格愿，而且对众生爱慈悲一切，这就是《八大金刚经》第七讲五，这个经文发了就是伫遮。照着拄只所讲，这个犹达国王啊，甲外面夫人这个故事，就是要甲咱证明，出家伊确实伊有清净的快乐，伊确实会当互咱生死解脱，互咱放下世间的一切这个五欲的快乐的追求。最后，伫遮祝福咱各位啊，电视机头前观众朋友，各位菩萨啊，咱的道业。一定爱积极来增长，同时爱时时忏悔消业障，开智慧，阿弥陀佛。打开生命电视台，就是打开您的心，打开您的心，就让我们心中的佛陀呈现出来，把爱、慈悲。平等清净的智慧，愿各位常常打开生命电视台，打开您的菩提心，也期望各位多护持生命电视台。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接下来请收看般若讲座。大家好，你都不想弄谈天公的严重，你人家是我看看有的讲一点的，就当我说的谈天之外的，我都三出千般的就是把有的但愿我把学堂上插座这上面送过我的，学生送过我的，你杀青干的。